各位弟兄姐妹，大家早安，大家平安。我们今天是撒母耳记最后一天的共读，第56天。今天早上要请君毅执事来带领我们大家做开始的祷告。好，那我们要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感谢你赐下美好的早晨，让我们在这个时间能一起读你的话语。求你让我们能从大卫的经历中学习谦卑的心，遇到困难与挑战，不依靠自己，而是要单单仰望你。也求你让我们在今天结束撒母耳记下的共读之后，也能仍然有对你话语的渴慕，继续让我们每天都有这个美好的时光与你亲近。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阿们，谢谢。我们昨天从撒母耳记下23章看见大卫在临终的发言不仅是遗言，也是预言，也是智慧的箴言，也是一首诗篇。那也认识大卫的团队当中的30位勇士，他们的英勇不仅是个人，来自于个人，也是来自于神。3勇士对大卫的忠诚取水，大卫把这些水当作血，用生命来献给上主。那30勇士跟随大卫，那不论是37个人或是46个名字这些都记在生命册上。那可以对照的是在历代志上的第11章。那么今天进入撒母耳记下的最后一章，第24章，那要请君毅来带我们来读24章的第1节到第4节。好，上主又向以色列人发烈怒，所以激动大卫来敌对他们。上主对大卫说：“你去调查一下以色列和犹大的人口。”大卫就命令军队的元帅约押说：“带着你的部属走遍以色列各支族，从北边的但到南边的别是巴数点人民，我要知道人民的数目。”可是约押回答：“陛下，愿上主你的上帝使以色列人民比现有的人数多100倍。愿你亲眼看到上帝的作为。不过，陛下为什么要做这事呢？”可是王坚持要约押跟他的部属服从他的命令，他们就离开王，出去数点以色列人民。那这一段记载是在历代志上的21章哦。那昨天的30勇士是在历代志上的11章，所以这当中呢有10章的距离。那所以我们2个对照来看的时候，历代志在这当中的记载又插入了比较多的事项，但是跟撒母耳记比较一致的就是把这个调查人口这件事情呢，都是放在大卫晚年的时候。那有一个很大的差别，就是撒母耳记是上主激动大卫来敌对他，所以让大卫去调查人口。但历代志直接说是撒旦起来攻击以色列，激起大卫数点以色列人数。那这2个大卫的动机，一个是来自于上主，一个是来自于撒旦哦。那这个事情就有点难分难解。但是我们可以从这张地图调查人口，就是在迦南地或是在大卫的国境当中，从北边的但到南边的别是巴，那这当中包含了12个支派，甚至约旦河东的地区。那如果从地形来看，也是山地到谷底到海边的平原。那这样子的调查人口呢，通常有几种意义啊。好，那就是这个是调查人口呢，在当时当
当时来讲，好，这也是一种不幸的源头，就是你知道你有多少的人呢，可能就是会带来不幸，好，因为这当中带来的要抽税，或是要从军，或是要派遣劳工，好，那这个会带来这个许多的问题，那也有可能是大卫心中的骄傲，好，有隐藏的骄傲，好，他想要知道自己成为多少人的王，好，在今天调查人口已经不是困难的事情，因为我们已经有很完善的系统，但是对当时来讲，3000多年前来讲，那要做这样的调查，其实是一个很大的工程，好，那这要花费很长的时间，跟花费很大的精神，甚至是这些的财力和人力。那大卫呢，他只要一国之君，不论这个事态是从上帝来的，或是从撒旦来的，那只要大卫犯罪，就能够让全国都陷入在祸患当中啊。果然这24章也是这样子啊。当大卫犯罪呢，全国百姓就跟着倒霉。那撒旦也要借着大卫的跌倒来破坏上主跟大卫的约定了，好，那可能就是要想要借此来撤回大卫之约，好，让大卫家没有人能够继续坐在王座上宝座上，好，甚至可能也会危及了耶稣基督是大卫的后裔。那但是这也是一个机会，就是大卫接受上帝的管教，那上帝来把这些人数呢下减，说是击打大卫的骄傲，也惩治犯罪的以色列人，甚至我们今天24章当中的最后，我们也看见大卫一开始那他被这个大卫之约的开头就是大卫想要为上主来建造圣殿，那想要让上主能够有一个家，好，这是在撒母耳记下第7章。但是上主就会反过来祝福大卫的全家，好，后代，好，都要与神亲近。那所以这也是撒母耳记下24章最后面，可以看见后来这个圣殿的位置也是在这个事件当中被启示出来，成为所罗门建造圣殿的预备。所以万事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那所以当大卫去数点人数的时候呢，他派遣约押去，但是约押也回答很清楚，所以我们看见约押在这里的角色仍然还是很重要。好，那约押呢有话直说，好，那他觉得这件事情也不妥，那他说愿上主使你的百姓比现在有的人数更多100倍啊。那意思就是说，约押知道现在全国人很多，各支派的人丁兴旺，何必要再去做这样的事情呢？好，那但是因为大卫的坚持，所以约押就带人出去数点人民了。好，那接着再请军役执事带我们来读第5节到第10节。好，他们渡过约旦河，在迦得境内山谷中的亚罗尔城南边扎营，然后再从那里往北到亚谢，又到基列和赫人境内的加低斯，然后到但，再从但往西至西顿，再往南走到设防城泰尔，并到所有西魏人和迦南人的城镇。最后来到犹大南部的别是巴，他们走遍全国，经过9个月又20天，然后回到耶路撒冷。约押向王报告，以色列带武器的壮丁总数80万名，犹大壮丁总数50万名。大卫调查人口后，心中不安，就对上主说：“我做这事犯了大罪，求你饶恕我，我做了愚蠢的事。”好，谢谢。那所以约押带队出去呢，好，那这一条路呢，是相当的长，因为要从但到别是巴，从最北到最南，所以他们从耶路撒冷出发，好，那过了约旦河，那来到了亚罗尔安营，然后要往北去到了亚谢，又到了基列拉末，那跟他和廷士地然后到中部，再到北部的但呢，又包括了雅安，然后再去绕到了海边的西顿，
再从西顿来到推罗。好，所以可见这段路线呢，都是在大卫的百姓当中所居住的地方，好，到处都有以色列人啊，那又来到了从推罗直接来到南方的别是巴。好，那所谓数点人数就是要人口普查。好，那这个人口普查呢，好，是一个大的工程。好，总共花了9个月又20天。那才回来。好，那所以这些人数呢，就是要知道到底以色列有多少的人。好，那这个要带出去的东西啊，要去调查。好，当时大家没有手机，没有身份证，好，没有条码，好，要这样子用人工去普查调查，好，真的是费时费力。好，那这也有一件事情，就是在对上帝的话应许呢，就是限制。因为上帝限制上帝应许要给亚伯拉罕的后裔呢，要像天上的星星那么多，或是像海边的沙那么样的多。但是呢，这时候大卫去数点它呢，就好像人要去数点天上的星星一样哦。好，这是对上帝的信心有所限制哦。那这几个地方的地名呢，好，也把它标在这边。好，亚罗尔是毁灭，亚谢是受帮助，基列是多言的地方，他田和氏是最低的月亮，但雅安是果断的判决，西顿是打猎。好，那西魏人好是意思是村民呢。好，那这些地方呢，好都在除了推罗、西顿、但，好，那其他的地方都比较不常在撒母耳记当中或是圣经当中出现了。但是在这里的出现呢，好，也让我们可以借这个资料知道说以色列人居住的空间、居住的范围呢，好，其实也是在这样的范围当中。好，那所以回来之后，约押的报告呢是带武器的壮丁有80名，那这是以色列。那犹大呢的壮丁呢，和本是写拿刀，就是可以上去打战的，有50万名，加起来是130万名。好，那这里有个差别。好，这差别就是当初大卫说去数点以色列人和犹大人，意思就是说他要知道以色列人和犹大人的数目，但是约押只有做了拿刀，就是20岁以上的男性。好，那所以还有20岁以下的孩子，好，有没有是大卫想要知道的？那还有加上女性，那通常我们都会用男女1:1好的这样方式来计算。好，但是20岁以下呢，好，大概可能用比例来计算。好，那但无论如何呢，约押回报的数字跟大卫一开始所要求的数字呢，还是不太一样。好，但是我们看见大卫在这个事件之后，他的反应是心中不安，那就是心中自责。原文的意思就是大卫的心击打大卫，好，他的心被自己的心给击打。那他就向上主认罪啊，说我做这事犯了大罪，就是极度的犯罪啊。那为什么大卫突然这时候呢，知道这个数字之后，他到底是满意不满意，高兴还是不高兴？好，但是他的反应是他犯了很严重的罪，好，求上帝饶恕。好，那所以这个前面有提到，好，大卫这时候心中的自责呢，可能就是他来自于把上帝要给他的祝福，好，可能限缩了，或是上帝的应许限缩了，或是他可能为了自己的骄傲，想要知道他到底国家有多少的人口人数。好，那这些事情呢，成为大卫的网罗。那历代志记载的人数呢，跟这个撒母耳记载的人数不一样。历代志记载是以色列有110万，多了30万，犹大的是47万，少了3万呢。好，那这还是有出入。好，两个记载是有所差别。好，但同样的记载都是大卫呢，好，他因为这样所以降灾祸。好，历代志是说，当上帝降灾祸给以色列，大卫才向神认罪，说我做这事是大大有罪啊。
好，所以在历代志的记载，好是把这个前后的逻辑做得比较清楚的整理，是因为灾祸临到了，所以大卫才知道自己好是大大得罪神。好，那而且历代志的记载，约押呢非常厌恶王的这道命令啊。好，那因为这个是消耗他的时间、精神、体力，好，他宁愿上战场去打战，但是叫他去数点人数这件事情呢，是有点对他有点让他强人所难了。好，那接着再请君毅带我们来读11节到15节。好，上主对大卫的先见加得先知说：“去告诉大卫，我给他3个选择，他选什么我就做什么。”第二天早上，大卫起来以后，加得去见他，告诉他上主所说的话，并且问大卫：“你要选哪一样？在你国中有3年饥荒，或是在你敌人面前逃亡3个月，还是在你国中有3天的瘟疫？想想看，决定我该用什么话回复上主。”大卫说：“我很为难，我不愿被人处罚，我宁愿让上主亲自惩罚我，因为上主有丰盛的怜悯。”于是上主降瘟疫在以色列人身上。从那天早上到他所定的时候，从北边的但到南边的别是巴，共有7万以色列人死亡。那在撒母耳的记载是上帝让先知来告诉大卫他得罪神。好，那这位先知在历代志也同样出现。好，那这个先知来呢是告诉大卫，上帝要降灾祸，而且这灾祸呢是让大卫3选1。好，那一个是3年的饥荒。那在前面的这个撒母耳记下呢，好就已经好这个21章好就讲到畸变好的事件，好是3年的饥荒，那再来是3个月的逃亡。好，那这3个月逃亡呢，很有可能就是押沙龙叛变的时间啊，跟大卫逃亡的时间。好，那再来是3天的瘟疫，3天的瘟疫哦。好，那这3件事情呢，饥荒好，或是战争，或是瘟疫呢，是申命记28章，也是摩西对以色列人的祝福跟咒诅自己选择当中的这个结果。好，选择祝福或是选择咒诅，咒诅就是饥荒、战争和瘟疫；选择祝福呢，就是遵守上帝的话，好，那就是能够得到饱足，好，能够得着平安，好，也能够得着强盛了。好，那但是大卫还没有选择，好，大卫的选择是说他很为难，他不愿意他的百姓好这样陷落到饥荒或是战争或是瘟疫当中啊，好，这3个呢都是造成对他国家人民的重伤害，好，他宁愿自己被惩罚。好，那他已经有这个被惩罚的经验，好，就是拔示巴的事件。好，那他大卫的回答也很有技巧，好，他不要自己选择，好，那他宁愿用自己人来牺牲。好，那他还提了，就是因为上主有丰盛的怜悯啊，所以即便这件事情得罪上主，好，那但是他还是依赖上主的丰盛的慈爱，那上帝呢就自己做了选择，这个选择呢就是用瘟疫啊，那这瘟疫只有3天，那从那天早上到上帝所定的时候，从北边的但到南边的别是巴，好，总共呢有7万人死亡啊，好，所以从最北边好到最南边，好，那在这个瘟疫当中呢，好，那这是撒母耳记跟历代志的数字都吻合一致，好，就是7万人，好不容易数点出来的可以打战的有将近110万到150万之间呢，
好160万之间，好就是2卷的记载，好有100多万人，那加起来大概男女就有300多万人，好再加上孩子呢，好大概有500多万人，好叫700万人，但是呢这下子呢可能就有1/10的人口呢就被消灭了，所以大卫的一个举动呢，可能让国中好的这些人数呢就瞬间少了1/10少了1/10，只有在短短的3天当中，那意思也就是惩罚大卫的不幸，好，他相信上帝，约押说上帝可以给你100万100倍，好，如果是700万，好，那就是7亿，好。可以到7亿的人口，好，但是呢，你却不信，好，上帝就给你缩减，好，那但是这个瘟疫呢就这样来发生，好，让国中人口就大大的损失，好，那接着再请君毅带我们来读16到19节。好，天使正要毁灭耶路撒冷的时候，上主改变了他处罚人民的心意，就对那执行杀灭的天使说：“住手吧，够了。”那时候，天使在耶布斯人亚劳拿的打麦场上，大卫看见那执行杀灭的天使，就对上主说：“是我犯的罪，我才是那做错了事的人。这些无辜的人民做了什么呢？你应该处罚我和我的家人。”那一天，加德去见大卫，对他说：“到亚劳拿的打麦场去，在那里为上主筑一座祭坛。”大卫照着加德奉上主命令所说的话上去了。那这3天的瘟疫呢还没有结束，甚至这个瘟疫呢一路从北到南，好，那在全国的境内，连耶路撒冷都要毁灭，好，所以这个瘟疫呢的形容就是由天使来出手，好，天使来杀害，好，那这样的情境呢，很像是埃及10灾里面的第10灾啊，好，就是好端端的，但是突然就是被灭绝。好，那我们都有经历过这个新冠病毒好的这个的冲击，好，知道这个当得到这个新冠病毒的时候呢，好是来得又快又狠。那这样就是这执行天使就要来杀害耶路撒冷的时候呢，由上帝主动好来停下这一场的瘟疫，所以上帝就吩咐毁灭天使说：“够了，住手吧。”好，所以等于是把耶路撒冷好当作是一个平安的地方，而这也是在上帝的这个愤怒当中有丰盛慈爱的怜悯啊，所以上帝还是用怜悯，虽然是7万人，在全国的百姓来讲，就算是1/10，好，那但是呢，还有9/10，好，这也是上帝所眷顾的。好，我们读过先知约拿在尼尼微城，好，不能够分辨左右手的就12万人。那这个城呢，计算起来大概有200万人之多，好，那所以上帝还是有丰盛的慈爱和怜悯。好，那时候呢，毁灭的天使已经来到哪里了呢？来到了耶布斯人亚劳拿的打麦场。好，那这个这个在历代志呢是阿尔南，好，那这个撒母耳记呢是亚劳拿，好，所以犹太人的传统呢是把这2个人名字呢当作2个人，不是1个人。那甚至在犹太人传统呢，就是把这2个人名字呢当作是一对兄弟，那这是一对非常有爱的兄弟啊，好，那他们都会互相照顾，哥哥结了婚，好，那照顾还没有结婚的弟弟，弟弟呢也会体贴哥哥结了婚，好，家中的人口的需要，所以他们都会在夜间呢互相的好来给对方礼物和祝福，好，那所以这块地呢，好，在犹太人当中有这样的故事。好，那这个亚劳拿的禾场就在大卫城的上方，好，就是这个耶路撒冷，好，这个山坚固的屏障，好的上方哦。好，那当毁灭天使从上面要来毁灭这个大卫城啊，因为它是有点从上而下的毁灭了，但是上帝却那边说住手够了，好，那所以这瘟疫就停止。好，那大卫甚至呢还看见了毁灭天使啊，好，还甚至
看见这个瘟疫好像就是暴风雨一样要来到这个他的城内啊。好，所以他向神祷告，我犯了什么罪，行了什么恶？这群羊又做了什么样呢？做了什么？愿你的手攻击我和我父的家。好，所以大卫呢，好，在这时候好还是一样好的心态度，好，就是不论是在饥荒或是战争或是瘟疫，这群百姓是无辜的。好，那得罪神的是大卫，所以透过这个事件呢，也是在提醒这些的君王，提醒这些的执政掌权者，好，应当好要心中有百姓，好，因为自己心里面的一个念头、一个主意、一个骄傲、一个对神的怀疑、不相信呢，好，可能受遭殃的，就是这一群的百姓，就是所牧养的羊啊。那所以大卫他就观看好，那来向来照这个先知的建议呢，好，就是呢说去亚劳拿的打麦场，在那里为上主筑一座坛哦。好，所以这先知虽然带来3个很难选择的选择题。好，那大卫完全不选择，好，那但是呢，瘟疫还是来了。现在呢，先知这个加德又带来了一个解方，就是呢，要在这个亚劳拿的打麦场，好，在那里为上主筑一座祭坛。所以大卫就按照先知的吩咐，去筑坛，要向主来献祭啊。好，那接着再请君毅带我们来读20到最后25节。好，亚劳拿往下观望，看见王跟他的臣仆朝他这边上来，就前去俯伏在大卫面前，问他：陛下到这里有什么事？大卫说：我要买下你的打麦场，为上主筑一座祭坛，为使瘟疫停止。亚劳拿说：陛下，你喜欢什么就拿去献给上主吧。这里有牛可以做烧化祭，又有牛的轭和打麦板可以当柴烧。亚劳拿把这一切都给王，并对王说：愿上主你的上帝悦纳你的祭物。可是王说：不，我要按价钱向你买，我不要向上主我的上帝献上白白得来的祭牲。大卫就用50块银子买下打麦场和牛，然后为上主筑了一座祭坛，献上烧化祭和平安祭。于是上主垂听了王为国家所祈求的，瘟疫就在以色列停止了。好，谢谢。那亚劳拿是弟弟，好，那历代志的阿尔南是哥哥。好，那为什么会是阿尔南是哥哥？好，因为在历代志有记载，这个阿尔南在打麦场上呢，还有跟他在一起的4个儿子，好，所以他有4个儿子，好，所以是兄长哦。好，那但是呢，两个边的记载都是一样，好，就是大卫呢，他来见这个地主，好，同时呢，这个先知的建议是去为上帝筑一座坛，但是大卫呢，却要先买下这个禾场，好，他要买整片的禾场，好，来给上主来建一座坛哦。好，那亚劳拿呢？好，再回来这撒母耳记，亚劳拿，好，他说王为何来到这里？好，那亚劳拿的反应是，陛下若喜欢就拿去吧。但是大卫坚持一定要付钱。好，那所以亚劳拿好，他也没有回绝好大卫的心意。好，那就说我主我王，你眼中看为好，就拿去献祭。看这里的牛可以做燔祭，打粮的器具和套牛的轭可以当做柴来烧。好，可见的亚劳拿好，就是在这个瘟疫当中呢，好，他可能也觉得或是感受到这个瘟疫的可怕。好，那甚至呢，当大卫要来买的时候呢，他是所有亚劳拿所有都献给主。好，所以23节，好，这个亚劳拿说，愿上主你的说王啊，
王啊，这一切亚劳拿都献给主，又说愿耶和华你的神悦纳你哦。所以反过来是亚劳拿还为大卫来祝福啊。那所以这等于是亚劳拿他就从今天开始就停工了，他连生财的器具土地也没有了，然后生财的工具也没有了。那他得到什么呢？那王说他要按照价钱，所以我们从这个地形图上可以看到，在这个摩利亚山，在大卫城的上方，那大卫他建城在这里，那他只想要为上帝来建造一个殿，那可能他心中有主意的地方，那但是还没有写出来，那但是却因为这个机会呢，让大卫的买下了他的上方的这一片山头啊，那这片山头呢，也成为今天这个耶路撒冷这个圆顶圣殿那最重要的地方那也是后来整个以色列王朝到所罗门建造的时候非常重要的一个保障跟一个磐石。那亚劳拿或是阿尔南的禾场呢，本来是种麦田的地方，那他们在那边种麦，在那边来割麦收割，那同时他们也需要牛车来运送，那会有一个打麦场，是一个比较空旷的平地平台，所以这个打麦场呢，也就是后来这个圣殿的建造的地方那这打麦场除了用这些的农具来打麦，然后也要来种这些农具呢，来挑麦，把这些糠皮把它弄到外边，然后把这些麦穗麦子留下来，那下方呢，往下走就是这个耶路撒冷的这个大卫城镇那所以这个圣殿的建造的地方就在这里就确定。那总共大卫用了50块银子这50块银子到底够不够亚劳拿来退休呢？那这个计算的方法呢？那有人认为这1块银子就是1年的工资到了新约是1个月的工资但是在旧约呢，1块银子是1年的工资所以呢，它可以有50年的新工资那但是这个50块银子我们看起来很多可是我们回到创世纪，当初呢亚伯拉罕向赫人买一块的坟地，要卖比拉洞要来埋葬他的妻子的时候呢，撒来的对不起，这个亚伯拉罕要来买这块地呢，是花了400个银子等于是8倍8倍所以这个是更大的数目那在历代志上呢是用600舍克勒大概是7公斤的金子那买给了这个阿尔南那列王记上呢这个案例呢是买了撒玛利亚山是用2他连得是70公斤的银子所以这个差别呢还是有差别但是呢总之呢就是这块地不是白白得来的是付代价的不论是亚伯拉罕付上的代价或是大卫付上的代价那这块地呢在今天以色列人的信仰当中就是他们祖先有购买证明那他们不是白占土地他们是真的是付了钱买了签了合约按照合约的精神呢这块地就是属于以色列人的应许之地那我们已经读完了撒母耳记下我们回顾撒母耳记上那看见从撒母耳扫罗到大卫那总共呢有60年的时间那撒母耳记下呢从大卫的得胜到大卫陷入愁云惨雾呢结束那有33年40年的时间40年半的时间40年半的时间所以这个撒母耳记上下呢前后大约有100年的时间那读完撒母耳记应该读什么呢就是要读列王记上那列王记上就是接续所罗门的兴起大卫的交接那跟后来国家统一又造成国家的分裂那这列王记上就有130年的时间一直到列王记下另外还有剩下南国犹大的服事的这个记载所以我们读这一段撒母耳记是为了帮助我们能够把整个从亚伯拉罕到大卫
那甚至到后来为什么以色列人被掳的事件，然后到归回的事件，能够串联起来，其实上帝在每个世代都有他非常看重的心意啊。好，那我们在今天读完撒母耳记，我们明天要进入的是何西阿，是这个以西结书，好，是旧约的先知大先知以西结书啊。好，那我们会继续从以西结的背景呢来看到，已经是在被掳时期啊。好，第二次被掳，先知以西结祭司以西结被掳到巴比伦，而在巴比伦所看见的异象。好，那今天这段经文也是撒母耳记的结束，也让我们看见大卫数点百姓，知道以色列有80万，犹大有50万的壮丁。但是呢，上帝呢却让全国的人口呢削减了1/10啊，而大卫内心自责，向神认罪。那他不想要战争，也不想要饥荒，也不想要瘟疫啊。好，但是上主还是用3天的瘟疫来毁灭了以色列和犹大的百姓，也因此大卫买下了亚劳拿的禾场，还有牛来献祭，那也让瘟疫完全的止住。那撒母耳记上下呢，留下了我们可以效法大卫他怎么样用心灵和诚实的一个敬拜守则，好，也是我们的学习的典范啊。好，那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父神，我们感谢你带领我们用56天的时间来读完了撒母耳记上下，也在这段时间当中让我们学习先知撒母耳，还有扫罗，还有大卫，透过他们的生命怎么样与神来建立合一的关系。到如今我们也是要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你，来亲近你，愿上帝你的话语，你所喜悦的准则都能够深藏在我们的心中，也赐福在每一位效法大卫的心志，能够以真实敬虔来回转归向你的人，都能够得着上帝你的丰盛的应许。我们这样子献上感谢祷告祈求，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谢谢君毅，谢谢大家，大家平安。谢谢牧师平安，平安，谢谢平安，谢谢牧师，谢牧师平安，谢谢牧师平安，谢谢平安。谢谢牧师，谢谢平安。